老公出轨女秘书，离婚后还抢走女儿，我在出租屋痛哭3天。3天后，女儿攥着一张银行卡，站在出租屋门口。我叫何曼。离婚的时候，前夫周景行凭着一份伪造的精神鉴定报告，把女儿的抚养权判给了他。法院说我精神状态不稳定，没有固定收入，不具备抚养幼女的基本条件。判决书上的每一个字我都认识，但连在一起就变成了一个我完全不认识的故事。那个故事里的何曼是一个歇斯底里的、有被害妄想的、不适合做母亲的女人。她被描述成一个随时可能崩溃的定时炸弹，她的女儿跟在她身边会有不可预估的心理风险。我在法庭上站起来想要争辩，我的律师按住了我的手。我后来才知道，周景行早就买通了我的律师。那个坐在原告代理人席位上，穿着得体西装，信誓旦旦说要为我讨回公道的人，从头到尾都在配合对方演戏。他故意漏掉关键证据，故意在质证环节表现得唯唯诺诺，故意在法官面前营造出一种我的当事人确实不太正常的印象。判决下来那天，法院门口的天灰蒙蒙的，像是要下雨又没下的那种闷。周景行搂着林之义，他的女秘书，也是他现在的同居女友，从我面前走过去的时候，连眼皮都没抬一下。倒是林之义回头看了我一眼，嘴角挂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那表情我在镜子前练了100遍都练不出来，不是胜利者的得意，是胜利者对失败者的那种居高临下的、几乎带着怜悯的轻蔑。一个连自己孩子都留不住的女人，还争什么？她没说出口，但我看得清清楚楚。我站在法院门口的台阶上，看着周景行的黑色奥迪驶出停车场，汇入车流，消失在十字路口的红绿灯后面。小糯米坐在后座，隔着深色的车窗玻璃，我看不到他的脸，但我知道他在看我，因为每次分开他都会趴在车窗上看着我不动，直到车子拐弯，我的身影从他的视线里消失，他才会转过去。这次他连趴在车窗上的机会都没有。周景行的助理把他从法院侧门带走的，我甚至没来得及跟他说一声妈妈爱你。判决书送达那天，我的邻居王阿姨在走廊里骂了整整2个小时。不要脸的东西！什么叫精神状态不稳定？你何曼一个人把孩子拉扯到6岁，从没见你骂过孩子一句，打过孩子一下，这叫精神状态不稳定。他周景行3年不着家，跟那个小妖精在外面逍遥快活，倒成了正常人了。这个世道烂透了。王阿姨的声音很大，整栋楼都能听见。对门的小夫妻出来看了一眼，又把门关上了。楼上的老太太在楼梯口探了探头，说了一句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也缩回去了。王阿姨骂累了，从家里端了一碗鸡汤给我，说喝了吧，别把自己折腾死了，你死了谁替你养女儿？我接过那碗鸡汤，手抖的汤都洒了一半。王阿姨叹了口气，帮我把剩下的半碗端进去，放在床头柜上。她看到我房间里的样子，愣了一下，地上全是纸，是那种我从法院拿回来的各种材料的复印件，铺了一地，像一张巨大的惨白的地毯。我跪在那些纸中间，膝盖硌得生疼，但我没有站起来。王阿姨张了张嘴，想说什么，最终什么都没说。她走出去的时候，轻轻带上了门。我在她关门的声响里听到一声极轻极长的叹息。我在出租屋里哭了3天，滴水未进。
那间出租屋在城北的一个老小区里，6楼，没电梯，墙皮脱落，水龙头常年漏水，冬天没有暖气。我搬进来的时候只带了2只行李箱，一只装我的衣服，一只装小糯米的衣服和他的玩具。他的玩具不多，最宝贝的是一个粉色的小兔子玩偶，耳朵被揪得变了形，一只眼睛的扣子松了，他每天晚上都要抱着它才能睡着。那个小兔子还在我的行李箱里，我没来得及给他送去。第一天，我哭得很凶，像是要把7年的眼泪一次性流干。我哭周景行的背叛，哭自己的愚蠢，哭法庭的不公，哭那个被我从法院侧门带走时甚至没来得及回一次头的女儿。我哭着哭着就睡着了，醒了又接着哭，反反复复，像一台出了故障的机器，除了哭这个功能，其他什么都做不了。第二天，我哭不出来了，眼泪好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眼眶干涩的发疼。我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上那块水渍，那块水渍的形状像一只鸟展开翅膀的那种。小糯米以前也喜欢看那块水渍，他说：“妈妈，你看，小鸟在天上飞。”那时候他才4岁，说话还不太利索，飞说成了灰。他说小鸟在天上挥。周景行那年在哪？他在三亚跟林之义出差。我拿起手机，翻到小糯米的照片。他穿着我给他买的那件粉色连衣裙，在公园的草坪上转圈，头发被风吹得到处飞，笑得露出2颗缺了的门牙。那是他换牙前的最后一张照片，后来他掉了2颗门牙，说话开始漏风，每次叫妈妈的时候都像含着一颗糖，软软糯糯的，所以我叫他小糯米。我盯着那张照片看了很久，久到手机屏幕自动熄灭，然后我又点亮，又看，又熄灭，如此反复，不知道多少遍。第3天，我不看手机了，我把手机扔到床的另一头，把自己裹进被子里，蜷成一团。我开始想一件很可怕的事情，如果小糯米以后都不回来了怎么办？如果他跟着周景行长大，被林之义欺负，没有人保护他，怎么办？如果他忘了我，管林之义叫妈妈，怎么办？这些问题像虫子一样钻进我的脑子里，爬来爬去，啃噬着我最后的理智。我想起判决书上那句话，原告何曼精神状态不稳定。我忽然觉得法院说的对，我确实不稳定了。一个正常的母亲不会在出租屋里躺3天不吃不喝，一个正常的母亲会站起来，走出去，为自己的孩子战斗到底。但我不想战斗了，我太累了。这7年，我一直在战斗，跟周景行的冷漠战斗，跟林之义的入侵战斗，跟这个对单亲妈妈充满恶意的世界战斗。我打零工，做兼职，接私活，什么活都干，只为了能多陪小糯米1天。我没有社保，没有公积金，没有任何一个用人单位愿意为我交5险1金，因为我带着一个6岁的孩子，不稳定，随时可能请假，不能加班，这些都是我在面试时听到的理由。而周景行呢？他什么都不用做，他是男的，他有钱，他有公司，他有体面的社会身份。法官在庭上说了一句让我至今想起来都恶心的话，考虑到父亲能为孩子提供更优越的物质条件和更稳定的成长环境。更优越的物质条件？他给女儿买过1双鞋吗？他陪女儿去过1次医院吗？他知道女儿对花生过敏，吃芒果会起疹子吗？他知道个屁。但他有钱。在法院眼里，
有钱就等于更优越的抚养条件，而我一个身无分文的单亲妈妈，在法院眼里就等于不配。第3天夜里，我迷迷糊糊的睡着了，做了一个很长的梦。梦里小糯米还很小，刚学会走路，摇摇晃晃的朝我走过来，走2步摔一跤，爬起来继续走。他走到我面前，伸出2只胖乎乎的小手，说：“妈妈，抱。”我蹲下来要抱他，他忽然不见了。我四处找，找不到，急得大叫他的名字，然后我在梦里哭了，哭着哭着就醒了。醒来的时候天还没亮，窗外有猫在叫，声音很凄厉，像婴儿在哭。我躺在黑暗里，眼泪无声地往下淌。我想，如果这世界上真的有神明，为什么我跪着求了3年，他连看都不看我一眼？就在这时候，我听到了门锁被人从外面拧动的声音。凌晨4点17分，出租屋的门锁发出了金属摩擦的声音。那种声音我太熟悉了，是钥匙插进锁孔，左右拧动，卡榫弹开的声音。我的第一反应不是害怕，是不敢相信。这间出租屋的钥匙只有2把，一把在我手里，另一把在王阿姨那里，以备不时之需。但拧门锁的人不像是王阿姨。王阿姨开门从来不会这么小心，她会先敲门，一边敲一边喊小何，是我，然后才拿钥匙开。而这个人没有敲门，没有出声，直接拧锁，动作很轻很慢，像怕惊动什么人。我猛地坐了起来，门开了，走廊的声控灯亮了，昏黄的光从门缝里挤进来，勾勒出一个矮小的背着书包的头发乱蓬蓬的身影。小糯米站在门口，他穿着那件我给他买的粉色外套，拉链歪了，帽子翻在后面，头发乱得像鸟窝，左边扎的小辫子散了，橡皮筋挂在发梢上，摇摇欲坠。他的粉色书包背在身后，书包带子太长，书包都快掉到屁股底下了。他就这样拖着他的小书包，走过了半个城市。他的鞋上全是泥。我张了张嘴，嗓子像被砂纸打磨过，发出一个沙哑的、几乎听不清的音节：糯米。小糯米听到我的声音，整个人顿了一下。然后他抬起头来，那张小小的脸上全是灰，鼻子冻得通红，嘴唇干裂起皮。他的眼睛比平时大了1圈，眼白上布满了血丝，一看就是哭过，而且是哭得很凶的那种。但他没有哭，他定定地看着我，看了大概有2-3秒钟，然后把手从口袋里抽了出来。他的拳头攥得死紧，小小的手指关节因为用力而泛白。他慢慢地一点一点地松开手指，像是怕手里的东西会飞走一样，小心翼翼地、珍而重之地把拳头里藏着的东西放在了我的手心里。那是一张银行卡，蓝色的，建设银行的，边角被汉字印得有点模糊。卡面上有一个浅浅的指纹印，是小拇指的，很小，是我女儿的小拇指。卡被她的手心捂得温热，带着她身上那股特有的奶香味。她把卡放进我手心里之后，又把我的手合上，用自己的2只小手包住我的拳头，像是怕我把它弄丢了一样。然后他抬起头，用那种6岁小孩特有的、认真的、一字一顿的声音对我说了一个数字，密码是6个6。我看着手心里的那张卡，脑子里一片空白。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卡，不知道里面有多少钱，不知道它是从哪里来的。我甚至不确定这是不是真的，也许我还在梦里，也许这一切都是我3天没吃东西之后产生的幻觉。
小糯米见我没反应，又补充了一句：妈妈，这是爸爸的卡，他藏在柜子里的。我猛地清醒了。你怎么拿到这个的？我的声音发抖。你怎么知道密码？你怎么来的？你怎么找到这里的？小糯米没有回答我的问题，他转过身去，把门关上，然后开始脱鞋。他把沾满泥的小皮鞋脱下来，整整齐齐地摆在门口的鞋垫上，然后换上了他以前穿的那双粉色拖鞋。拖鞋有点小了，他的脚后跟露在外面，但他不在乎。他穿着那双小了半码的拖鞋，走进房间，爬上我的床，把自己裹进被子里，只露出一双眼睛看着我。那双眼睛里有太多太多的东西，不像一个6岁孩子的眼睛，太沉了，太重了，像是装了整个冬天的雪。妈妈，他的声音从被子里传出来，闷闷的，我好饿。我这才想起来，我已经3天没吃东西了，而我的女儿，我不知道她多久没吃东西了。我手忙脚乱的去翻冰箱，冰箱里什么都没有，只有一个鸡蛋和半把挂面。我把鸡蛋打了，煮了一碗清汤面，端到床边。小糯米从被子里爬出来，接过碗，开始吃。他吃得很急，烫得直吸气，但一口接一口的往嘴里塞，像是怕有人会抢走一样。我看着他吃，眼泪又掉了下来。这次不是绝望的眼泪，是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东西，心疼、愤怒、庆幸、恐惧，搅在一起，堵在胸口，最后从眼睛里流出来。慢点吃，别烫着。我说。小糯米吸溜了一口面条，含混地说了一句：妈妈，你也吃。我不饿，我真的不饿，但我还是坐下来陪他吃了2口。面条在嘴里没有任何味道，像嚼蜡，但这是3天来我吃进去的第1口东西，它顺着食道滑进胃里，带来一种微弱的但确实存在的温热感。小糯米吃完了整碗面，连汤都喝得干干净净。他把碗放在床头柜上，打了个小小的嗝，然后凑过来，把脸贴在我的胳膊上。妈妈，他说，我走了好远好远的路。我问他从哪里来的，他说从爸爸家。我问他爸爸家在哪儿，他说了一个地名，在城东，距离我的出租屋大概12公里。一个6岁的孩子，凌晨独自一人，背着书包，走了12公里的路。我不知道他走了多久，不知道他迷了多少次路，不知道他在路上有没有害怕，不知道他是怎样躲过那些凌晨还在街上游荡的人和车的。我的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小糯米感觉到了我的眼泪，抬起头来，用他那双黑亮的眼睛看着我。然后他伸出手，用小小的凉凉的指头擦了擦我的脸。妈妈不哭，他说，我把爸爸的钱拿来了，我们有钱了。我抱住他，紧紧的抱住，像是要把他揉进骨头里。他没有挣扎，安静的待在我的怀里，小手一下一下的拍着我的后背，像我在他小时候哄他睡觉时做的那样。过了很久，他在我怀里说了一句让我这辈子都忘不了的话。妈妈，我听到爸爸和那个阿姨说话了，他们说要把我送到寄宿学校去，不要我了。小糯米睡着之后，我坐在床边，把那张银行卡翻来覆去的看了很多遍。卡面很新，是周景行名下某个公司的对公账户的附属卡。我不知道里面有多少钱，但以周景行的性格，这张卡里绝对不会是小数目。他这个人有一个特点，他喜欢把所有重要的事情都简化成最容易记住的形式。密码是6个6，是因为他懒得记别的，
银行卡藏在柜子里，是因为他懒得找更安全的地方。把这些重要信息当着女儿的面说出来，是因为他压根就没把女儿当成一个听得懂的人。这就是周景行，永远在最不该大意的地方大意，在最不该轻敌的地方轻敌。他以为小糯米只是一个6岁的什么都不懂的小孩，在饭桌底下玩积木的时候耳朵是关着的。他不知道小糯米从小听力就特别敏锐，医生说这叫听觉超敏，他能听到别人听不到的声音，隔壁房间的闹钟，楼下的猫步，远处冰箱压缩机的嗡嗡声。这种超敏锐的听觉在他3岁以前曾经是一个大问题，他会被各种声音吓到，动不动就崩溃大哭。那时候周景行说他是矫情娇气惯坏了，而现在这种让他嫌弃了一辈子的矫情成了他最致命的软肋。小糯米睡到中午才醒，醒来的时候他的状态比昨天好了很多，脸色红润了些，眼睛里的血丝也消了大半。他坐在床上，抱着那个从行李箱里翻出来的掉了眼睛扣子的小兔子，一五一十地跟我讲了这几天发生的事情。周景行把他从幼儿园接走那天，他以为只是普通的爸爸接放学。以前周景行偶尔也会来接他，但每次都会提前打电话给我，让我准备孩子的换洗衣服和生活用品。这次没有电话，什么都没有。幼儿园老师直接把他交给了周景行的助理。小糯米问妈妈呢？助理说妈妈在家等你。他信了，上了车，车子没有开回我们以前的家，而是开到了一个他从没去过的地方，周景行和林之义的新房，城东的一个高档小区，3室2厅，经装修，客厅里摆着一架白色的3角钢琴。那个阿姨让我叫她妈妈。小糯米的嘴巴瘪了瘪，我不叫，她就掐我。我的血一下子冲上了头顶。她掐你？掐哪了？小糯米撸起袖子，胳膊肘内侧有一块青紫，不大，但颜色很深，像一朵开败了的花。我盯着那块青紫看了很久，指甲嵌进掌心里，疼得发麻。还有哪？我的声音几乎不是自己的了。小糯米又掀开衣服的下摆，腰侧还有一块，更大一些，边缘泛黄，是快要消退的颜色。他说这是前2天掐的，因为我把牛奶洒在地板上了。他说这些话的时候语气很平静，像在说一件和他无关的事情，但他的手在抖，小兔子玩偶在他怀里被攥得变了形。我没有问他为什么不告诉爸爸，因为我太了解周景行了，就算他说了，他也不会信；就算他信了，他也不会管。林之义对他来说不是一个小三，是一个合作伙伴，一个能帮他在商场上铺路的人。他的父亲是某个区里的实权人物，他的舅舅是做工程的，手里的项目能让周景行的公司多活10年。区区一个6岁的妓女受点委屈，在他眼里根本不算事。然后呢？我问。小糯米继续说，那天晚上周景行让林之义带小糯米去洗澡，小糯米不肯，林之义硬拉他进去，他在浴室里大哭大闹，摔了沐浴露瓶子，玻璃碎了一地。周景行冲进来，一把把他拎起来，扔到了卧室的床上。他说，你再闹，明天就把你送到寄宿学校去，1年只准回来2次。小糯米那时候还不知道寄宿学校是什么意思，他以为跟幼儿园差不多，有老师，有小朋友，有滑滑梯。他问林之义什么是寄宿学校，林之义笑着跟他说，就是那种你进去了就出不来的地方，
你不听话，老师会打你手心，关你小黑屋。我不知道林之义为什么要对一个6岁的孩子说这种话，也许他觉得好玩，也许他想吓唬小糯米让他听话，也许他只是单纯的恶毒。但无论如何，这句话在小糯米心里埋下了一颗种子，他要走，他要离开这个地方，他要回到妈妈身边。第二天，周景行请了几个生意上的朋友来家里吃饭。林之义做了一桌子菜，客人们在客厅里喝酒聊天。小糯米不想跟他们待在一起，就钻到了饭桌底下玩积木。饭桌很大，铺着垂到地面的桌布，桌布下面是一个小小的、昏暗的、与世隔绝的空间。他把积木一块一块的搭起来，搭成一座城堡，然后一块一块的拆掉，如此反复。他以前也喜欢这样玩，在自己家的饭桌底下，在我和周景行的脚之间，安静地、专注地、自得其乐的。但那天饭桌上的人不是我和周景行，是周景行和他的朋友们，还有林之义。小糯米在桌布底下听到了他们的对话。一开始他没在意，那些大人们的话他大部分都听不懂，什么项目，什么资质，什么审批。他继续搭他的积木，城堡搭到第8层的时候，他听到了一个他听得懂的词：何曼。周景行说，何曼那个女人，法院判了之后就没动静了，估计也是认了。林之义笑着说，她还能怎么着？一个精神有问题的女人，谁会信她？一个陌生的男人声音说，老周，你这糟糕啊，那鉴定报告哪弄的？周景行的声音带着笑，那种得意的、毫不掩饰的笑。花点钱的事，反正法官也不会去查，他们就想赶紧结案。再说了，何曼那个样子，谁看了不觉得她精神有问题？客人们都笑了，笑声从桌布上面传下来，闷闷的，像隔着一层水。小糯米不知道他们在笑什么，但他记住了那些笑。那些笑声让他不舒服，他的肚子开始疼，但他没有从桌子底下出来，因为他害怕那个阿姨会让他去洗澡。然后他听到了关于银行卡的对话。周景行说，公司的钱不能走明账，得先转到私人账户上。我开了几张附属卡，密码都设成6个6，反正那个蠢女人这辈子也猜不到。又是一阵笑声。小糯米停止了搭积木，他在桌布底下安静地坐着，手指捏着一块长方形的积木，把它放在手心里，握紧，松开，握紧，松开。他的嘴唇在动，在默默地反复地重复着4个字：6个6， 6个6， 6个6。他不知道那是什么意思，但他知道那是很重要的东西，重要到爸爸和那个阿姨在饭桌上说起了他，重要到爸爸说那个蠢女人这辈子也猜不到。那个蠢女人是谁？是妈妈吗？爸爸在说妈妈猜不到这个东西，那他就要帮妈妈猜到。那天晚上所有人都睡着之后，小糯米从床上爬了起来。他的房间在走廊尽头，隔壁就是周景行的书房。白天的时候，他看到林之义从书房里拿过东西，门没有锁。他踮着脚尖走过走廊，走廊的地板有一块踩上去会发出吱呀声，他记得，因为他来的第1天就在这块地板上摔了一跤。他绕过了那块地板，推开了书房的门。书房很大，有一面墙的书柜，书柜旁边是一个深色的木质柜子，柜子有锁，但没锁上，钥匙插在锁孔里，林之义忘了拔。小糯米拉开柜门，里面整齐地码着几个文件袋和一些盒子。他翻了一会儿，找到了他要找的东西，
一张蓝色的银行卡，和他在电视广告里看到的那些信用卡长得差不多。他把卡揣进睡衣口袋，关上柜门，拔下钥匙放回原处，踮着脚尖走回房间，全程没有发出一丁点声响。现在回想起来，这段路程中的每一个步骤都有可能出错，走廊地板、门锁、柜子的位置、卡存放的具体位置、钥匙插在锁孔里这件事本身，任何一个细节不对，他都拿不到这张卡。但每一个细节都刚好对上了，就像有人提前帮他把所有的路都铺好了一样。我不知道该说他运气好，还是该说他聪明到了让人心疼的地步。第二天一整天，小糯米都在等一个逃跑的机会。他白天不敢走，因为林之义在家，大门是反锁的。下午的时候，林之义出门做头发，周景行在公司没回来，保姆去买菜了，家里只剩他一个人。他迅速背上自己的粉色书包，他来的时候只带了这一个书包，里面装着他的几件换洗衣服和那个小兔子玩偶，穿上小皮鞋，拧开大门的锁，跑了出去。他没有手机，没有导航，不知道妈妈住在哪里，但他记得一个地名。以前妈妈跟他说过，妈妈搬家了，搬到城北的一个小区，小区的名字叫幸福里。他不知道幸福里在哪条路，哪个街道，但他在爸爸的车上看到过路牌，上面写着城北大道。他觉得顺着城北大道走，总能找到幸福里。他走了多久？他不知道。他没有手表，看不懂时间。他只知道太阳从头顶慢慢移到了西边，又慢慢沉了下去，天从亮变暗，路灯一盏一盏的亮起来。他走了很久很久，脚磨出了泡，小皮鞋磨破了他的脚后跟，每一步都疼。他中间停下来休息了很多次，坐在路边的台阶上，抱着书包，看着来来往往的车和人。有大人问他，小朋友你怎么一个人在这？他不说话，因为他记得妈妈教过他，不要跟陌生人说话，不要告诉陌生人你的名字和住址。他把这句话记得很牢，比记银行卡的密码还要牢。天黑之后，他找到了幸福里，不是因为路牌，是因为小区的门口有一个便利店，便利店的招牌是橘色的，上面写着幸福便利店。妈妈说过的，她说宝贝你记住，妈妈住的小区门口有一个橘色招牌的便利店，你看到橘色招牌就找到妈妈了。他找到了橘色招牌，走进了小区，找到了5号楼，爬上了6楼。他试了2次，把钥匙插进锁孔，第1次方向反了，拧不动，第2次拧对了，门开了。妈妈在，他终于不用再走了。小糯米说完这一切的时候，天又快黑了。我坐在床边，手指一直在抖，不是因为害怕，是因为一种被压缩到极致的愤怒。那种愤怒像一团火，堵在胸口，烧得我喘不过气来。我想冲到周景行面前，掐住他的脖子，问他凭什么。我想冲到林之义面前，把他的头发薅下来，问他凭什么掐我的女儿。但我知道我不能，暴力解决不了问题，只会让我彻底失去小糯米。法院已经认定我是一个精神状态不稳定的母亲，如果我做出任何过激行为，那就是坐实了他们的指控，小糯米会被从我身边永远带走。所以我坐着，一动不动地坐着，把所有的愤怒和屈辱一口一口地咽回去。小糯米靠在我身边，小手放在我的手背上，轻轻地拍着，像在安抚一只受伤的动物。妈妈，他说，你不要生气，我不怕的。我把钱拿来了，我们就不用怕爸爸了，对不对？
我看着他，想对他笑一下，但嘴角怎么都扬不上去。我只好用力地抱了抱他。那天晚上，我做了一件很久没有做过的事情，我打开电脑，开始查资料。以前的我遇到问题，第一反应是躲，是忍，是算了。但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不是关于我一个人的事。小糯米一个人走了12公里路，把这张银行卡塞进了我手里。他把这当成一个机会，一个让妈妈翻盘的机会。我不能辜负他。银行卡是建设银行的，我查了一下开卡信息，这张卡关联的是周景行名下景行文化传媒有限公司的对公账户。这个公司我知道是周景行3年前注册的，法人是他自己，但实际控制人据说另有其人。我登录建设银行的手机，输入卡号和密码，屏幕夹在了几秒钟，跳出来一个让我头皮发麻的数字，余额437万。我的手猛地一抖，手机差点掉在地上。437万，周景行的公司账面上竟然有这么多钱。他不是一直跟我说公司亏损，资金链紧张吗？不是让我签字把婚内房产卖掉来周转吗？不是连女儿的抚养费都拖着不给吗？我把手机扣在桌上，深呼吸了好几次，才重新拿起来，开始翻看交易明细。这一看，我看到了更多不该看到的东西。这张卡过去1年的流水异常复杂，每个月都有大量资金进出，尤其是最近3个月，有几笔大额转账特别引人注目。一笔240万，备注股权转让款；一笔180万，备注项目合作金；还有一笔320万，备注借款。收款方五花八门，有几个个人账户，几家公司账户，还有一些我根本看不明白的账户名称。我花了整整1个通宵，把每一笔交易都截了图，按照时间顺序整理好，存进了一个加密的文件夹。我不知道这些东西有没有用，能不能帮我在法庭上翻盘，但直觉告诉我，这些钱里一定有猫腻。周景行这个人，只要有钱过手，就不可能干净。早上6点，天蒙蒙亮，我合上电脑，起身去看小糯米。他睡得很沉，小兔子玩偶被他搂在怀里，脸埋在玩偶的肚子上，呼吸均匀。他的脚后跟被我用创可贴包好了，白白的，像穿了2个白色的袜子。我在他额头上亲了一下，他的眉头皱了一下，又舒展开来，嘴里含混的嘟囔了一句什么，继续睡。我走到阳台上，看着东方渐渐泛白的天际线，忽然想起一件事。周景行当初为什么要伪造我的精神鉴定报告？他大可以直接跟我打官司，以他没有稳定收入为由争取抚养权，虽然胜算不一定高，但也不是没有可能。他为什么要冒伪造司法鉴定这么大的风险？除非他真正想隐瞒的不是他没有抚养能力这件事，而是他自己有更致命的把柄。如果真是这样，那么这张卡里的钱很可能只是冰山一角。我拿出手机拨了一个号码，这个号码是我以前的一个客户留给我的，他叫郑希文，是本市最好的离婚律师之一。我以前找过他咨询，当时他的报价让我望而却步，5万块的咨询费我出不起。但现在我有437万了，至少那张卡上有437万。电话接通了，郑律师，我是何曼，半年前找您咨询过离婚抚养权的那个，您还记得吗？电话那头沉默了1秒，然后郑希文的声音响了起来，干脆利落，记得。你决定要打了？
不是决定要打，我说是必须赢。那你来我办公室，我们详谈。我挂了电话，看了一眼手机上那张银行卡的余额，437万。我把手机揣进兜里，走进房间，轻轻摇了摇小糯米的肩膀。宝贝，起床了。妈妈带你去找一个阿姨，她是妈妈的救兵。小糯米睁开惺忪的睡眼，迷迷糊糊地问：救兵是什么意思？就是帮我们把爸爸抢走的东西抢回来的人。小糯米想了想，郑重地点了点头，然后翻身下床，自己穿好了衣服和鞋袜。他的脚后跟还有创可贴，但他没有喊疼。他把小兔子玩偶塞进书包，拉好拉链，背上书包，走到门口换好鞋，转过身来看着我：妈妈，走吧。他说这句话的时候，眼睛里有光。那种光我在他2岁的时候见过，那时候他刚学会走路，摇摇晃晃地迈出人生的第一步，回头看我，眼睛里就是这种光。我要走了，妈妈，我要去一个很大的世界了，但我还会回来找你，因为你是我的妈妈。我把他抱起来，走出了那间哭泣了3天的出租屋。楼梯间里很暗，声控灯坏了，我们一步一步地摸着墙往下走。小糯米趴在我肩膀上，忽然说了一句：妈妈，你以后不要哭了，我帮你把钱要回来了，我们可以买很多很多好吃的，不用哭。我的鼻子一酸，但这次我忍住了，我没有哭。他不喜欢看我哭，那我就不哭。走廊里传来隔壁王阿姨开门的声音，她在身后喊了一句：小何，你去哪？去找律师。我说对。小糯米从我肩膀上探出头来，奶声奶气地补了一句：把爸爸的钱都拿回来。王阿姨愣了一下，然后哈哈大笑：好，丫头有志气，阿姨支持你。楼道里回荡着王阿姨的笑声和小糯米咯咯的笑声。我抱着女儿走下最后一阶楼梯，推开了单元门。外面的阳光刺眼的让人睁不开眼睛，但我不想闭眼。我想睁大眼睛，好好地清清楚楚的看着周景行一点一点的失去他所有的一切。郑希文的办公室在市中心的一栋写字楼里，32层，落地窗外是整个城市的天际线。我抱着小糯米走进门的时候，前台的小姑娘愣了一下，大概是没想到来访的委托人还会带着一个6岁的孩子。但郑希文从里间走出来，看到小糯米，眼睛一亮，蹲下来跟他平视：你就是小糯米，阿姨听说过你，你太厉害了。小糯米从我的怀里下来，站在地上，仰头看着郑希文，没有害怕，也没有害羞，安安静静地看了他几秒钟，然后说了2个字：谢谢。郑希文挑了挑眉，站起来看了我一眼，这孩子不一般。我知道，我说。郑希文的办公室很大，但布置得很简洁。一张大办公桌，一面墙的书柜，书柜里全是法律类的书籍。靠窗的位置有一张沙发和一个小茶几，茶几上放着一盒巧克力和一杯水。他请我坐下，把巧克力递给小糯米。小糯米看了看我，我点了点头，他才接过去，剥了一颗塞进嘴里，腮帮子鼓鼓的，像一只小仓鼠。我把事情的经过从头到尾讲了一遍，从离婚官司开始，讲到伪造的精神鉴定报告，讲到抚养权被判给周景行，讲到小糯米被带走后又独自跑回来，讲到那张银行卡和他藏在桌布底下听到的对话。我讲得很平静，像是在讲别人的故事，
但郑希文的表情越来越凝重。等我说完，他把那张银行卡的照片放大看了很久，又看了看我整理出来的银行流水截图。他靠在椅背上，食指有节奏地敲着桌面，发出轻微的嘟嘟声。这张卡你不能动。他第一句话就让我心凉了半截。如果被周景行发现卡里的钱被转移了，他会报警，到时候你会非常被动。这笔钱虽然在你手里，但从法律上讲，它是周景行的资产。在没有取得合法依据的情况下动用它，可能会被认定为侵占。那我该怎么办？先不动。这笔钱就是你手里最大的筹码，只要它在你这里，周景行就翻不了天。另外，他顿了顿，你刚才说小糯米在饭桌底下听到周景行说公司的钱不能走明账。对，你确定他说的原话是公司的钱不能走明账？我回想了一下小糯米的描述，点了点头，应该是这个意思。郑希文的嘴角微微上扬，那是一个猎手看到猎物露出破绽时的表情，带着一种笃定的近乎残忍的愉悦。何曼，你知道这句话意味着什么吗？我摇头。意味着他在做假账，在偷税漏税，在用公司的钱做私人用途。这3条，每一条都够他喝一壶的。他凑近了一点，压低声音，像是在分享一个天大的秘密。如果你能提供更多的证据，证明周景行在婚姻存续期间转移夫妻共同财产、伪造债务以及涉嫌偷税漏税，我不仅能帮你翻盘抚养权，还能让他付出比失去女儿更大的代价。更大的代价。我攥紧了拳头。周景行这个人最在乎的不是女儿，不是家庭，甚至不是林之义。他在乎的是3样东西：钱、面子、自由。如果能让他钱没了，面子碎了，自由被剥夺，那才算真正的复仇。我需要怎么做？我问。郑希文从抽屉里拿出一支录音笔，银色的，很小巧，放在我面前。你现在最需要的是证据，录音、截图、聊天记录、转账凭证，任何能证明他撒谎、造假、违法的东西，我都要。尤其是那张卡里的钱，你要查清楚它的来龙去脉，每一笔大额转账的源头和去向。如果他涉嫌洗钱，那就不只是民事问题了。我把录音笔收进口袋。小糯米在旁边已经吃完了3颗巧克力，正用纸巾认认真真的擦手指，一根一根的擦，像在做一件很精细的手工活。他擦完之后，抬起头来看着郑希文，忽然说话了：阿姨，我听到他们说了一个名字。郑希文低下头看他，什么名字？张总。小糯米的声音不大，但很清楚，他们说张总的事情不能让别人知道。空气忽然安静了。郑希文看了我一眼，那一眼里有惊讶，也有某种我读不懂的东西。他俯下身，平视着小糯米，用了一种和小孩子说话时采用的刻意放软的语调：宝贝，你还记得他们是怎么说的吗？能跟阿姨再学一遍吗？小糯米歪着头想了想，然后开口了。他模仿的不是一个成年男人的声音，而是一种语气，那种在酒桌上，在熟人之间带着酒气和随意的放松到几乎不设防的语气。老周，张总那边的事情不会出问题吧？几百万不是小数目，万一查下来。然后是周景行的声音，小糯米模仿周景行的语气，模仿的极像，连尾音上扬的习惯都一模一样。放心，账面上做得干干净净，走的是几个不同的壳公司，
查到天荒地老，也查不到张总头上。张总那人你不了解，他比我们谨慎100倍，他要的是稳，不是快。小糯米说完，看着郑希文，等着他的反应。郑希文直起身来，深深地看了我一眼，那眼神里有震惊，有敬佩，还有一种说不上来的复杂的情绪。他拉着我走到办公室的另一头，压低声音说了一句话：你女儿能记住所有对话？好像是这样。我说，声音也在发抖。她从小听力就特别好，医生说这叫听觉超敏。以前我觉得这是她的病，现在我才知道这是她的武器。何曼，郑希文的声音很轻，但每个字都像钉子一样扎进我的耳朵里。你女儿提到的张总，我大概知道是谁。如果我的猜测没错的话，周景行后面站着的人远比你想象的要危险得多。什么意思？张总，全名张国良，是本市最大的房地产商之一。他的公司去年刚上市，市值过100亿。如果周景行和他有金钱往来，而且这些往来需要不能在账面上显示，那就不只是偷税漏税的问题了，很可能涉及到行贿、洗钱，甚至更严重的事情。我的脑子里嗡的一声，但这也意味着郑希文的眼睛亮了起来。你手里的不是一个普通的离婚案子，而是一颗炸弹。如果运用得当，不仅能炸掉周景行，还能把整条利益链炸出一个缺口。我看着他的眼睛，从那里看到了一种熟悉的，我已经很久没有体验过的东西——希望。从郑希文的办公室出来之后，我开始系统的收集证据。第一步是查那张银行卡的资金来源。我花了1周的时间，把我能查到的所有关联账户都梳理了一遍。这张卡上的钱看似分散在几十笔交易中，但往上追溯3层之后，所有的资金都指向了3个共同源头：宏达置业有限公司、嘉禾建筑工程有限公司和顺昌贸易有限公司。3家公司，3个不同的法人，3个不同的注册地址，看似毫无关联。但我在工商登记信息里查到了一个细节，这3家公司的监事是同一个人，一个叫陈丽华的女人。陈丽华是谁？她是周景行的母亲，我的前婆婆。看到这个名字的时候，我整个人都不好了。周景行这个人不仅自己做了这么多见不得光的事，还把他的母亲拖下了水。用自己母亲的名义注册公司，通过关联交易转移资产、洗钱、逃税，这在法律上构成了非常典型的关联交易和利益输送。如果被查实，不仅是民事责任，还可能涉及刑事犯罪。我把这些信息整理好，存了备份，一份给郑希文，一份存在云盘里，一份存在 U 盘里挂在钥匙上。第2步是录音。我开始找机会接近周景行，不是为了复合，而是为了收集他的录音。这很难，因为我和他已经没有正常的交流渠道了。但机会总会在不经意间降临。那天下午，我去超市买东西，碰巧在停车场看到了周景行的车。他一个人坐在驾驶座上，正在打电话，车窗开了一条缝。我没有犹豫，径直走了过去，敲了敲他的车窗。他看到我的那一刻，脸上的表情很精彩，先是惊讶，然后是警惕，然后是那种让我恶心的居高临下的怜悯。他把车窗摇下来，上下打量了我一眼，嘴角挂着一丝似笑非笑的弧度。何曼，他说，语气里带着一种假的不能再假的关心，你怎么在这？过得还好吗？我看着他，
心里翻涌着恨意，但脸上平静得像一潭死水。周景行，我想跟你谈谈关于小糯米。他的眉毛挑了一下，大概是没想到我会主动来找他谈孩子。他把车窗完全摇下来，侧过身子看着我，脸上的表情从假关心变成了真好奇。谈什么？他在我这里。我说。周景行的表情变了，不是愤怒，是一种很奇怪的东西，像是一个猎人发现猎物自己撞上来了，那种既意外又不意外的感觉。我知道。他说，他跑了，拿走了我一张卡。我本来要报警的，但想想算了，就当是给女儿的零花钱。他说的轻描淡写，好像437万不是437万，而是437块。但这句我本来要报警的泄露了他的心虚，他没有报警，不是因为他大方，而是因为他不敢。那张卡里的钱经不起查，一旦报警，警察不仅要追查卡的流向，还会追查卡里资金的来源。那是他不愿意被任何人看到的。我的口袋里有录音笔，正在运转。周景行，那些钱我不能要，还给你。我从口袋里掏出一张纸，是我事先打印好的所谓的归还声明，上面写着我愿意归还银行卡，条件是周景行撤诉，不再争抚养权。我当然知道他不会同意，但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要让他说话，让他在这段对话里说出足够多的内容。周景行看了一眼那张纸，笑了。那个笑容我太熟悉了，他在生意场上用这种笑容对付了多少对手，我见过无数次。这是一种你太天真了的笑，带着一种高高在上的近乎残忍的优越感。何曼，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天真了？他把那张纸从我手里抽走，揉成一团，扔出窗外。你以为你把卡还给我，我就会放过你？那张卡里的钱根本不干净，你知道吧？他走过17个中间账户，转了3层壳，就算查到天上去，也查不到我头上。你还给我，不过是把一颗炸弹还给了我而已。你觉得我会要吗？他在炫耀，他在跟我炫耀他的钱有多聪明，他的操作有多高明，他有多不可撼动。他不知道这些话全被录了下来。那你到底想要什么？我问，声音里刻意带上了颤抖，让他觉得我在害怕。周景行靠在驾驶座上，看着车顶的天窗，深深地吸了一口气，然后慢慢地吐出来。他说了一句让我这辈子都忘不了的话，我想要你死。不是真的死，是从我的世界里彻底消失，带着你那个偷我钱的女儿滚得远远的，这辈子都别再出现在我面前。他说这些话的时候，语气平和的像在讨论今天的天气，没有愤怒，没有恨意，甚至没有任何情绪。他是一个刽子手，在谈论如何处决一个犯人，冷静、高效，不带一丝感情。我没有再说什么，转身走了。口袋里的录音笔还在运转，他录下了周景行亲口说出的那些话：钱不干净，走过17个中间账户，转了3层壳。这3句话，任何一句被放到法庭上，都足以让他的律师团队忙活3个月。这只是一个开始。在接下来的2周里，我用了各种方法接近周景行身边的人。我去找了他的前合伙人，一个叫刘总的中年男人，当初跟周景行一起创业，后来被周景行踢出了公司。刘总一开始不愿意跟我谈，我说周景行伪造了我的精神鉴定报告，抢走了我的女儿。他沉默了很久，然后请我喝了一杯茶。刘总跟我说了很多事，
他说，周景行的公司从成立那天起就在做2本账，一本给税务局看，一本给自己看。他说，周景行在婚姻存续期间，通过他母亲的壳公司转移了至少500万的夫妻共同财产。他说，周景行在外面有不止一个女人，林之义只是其中之一，还有好几个他不知道名字的，都是生意场上的应酬。他说这些话的时候，语气平淡的像在念流水账，但我能感觉到他压抑了多年的愤怒。这个人恨周景行，不比我少。我问他愿不愿意出庭作证，他说，如果你能找到足够多的书面证据，我可以。但我不会只凭一张嘴去说，我要看到实打实的东西。我理解他的谨慎。周景行这个人，一旦发现有人要对付他，他会像疯狗一样咬回去。没有实锤，没人敢动。我继续挖。我去查了那3家关联公司的工商抵当，拿到了他们的银行账户信息。我花了整整3天，把每一家公司的每一笔对公转账都核对了3遍。最后我发现了一个惊人的事实，这3家公司过去5年的总营收中，有超过 60% 流向了周景行个人账户或者他实际控制的其他账户。也就是说，他用他母亲的名义注册的这些公司，本质上就是他自己的钱，左手倒右手，目的就是避税和转移资产。我算了一个数，5年3家壳公司至少2300万的资金被以咨询费、服务费、往来款等各种名义，从公司账户转移到了周景行的私人账户。这笔钱从未缴纳过个人所得税，从未在财务报表上如实披露过，从未在任何一份正式的审计报告中被提及过。这就是郑希文说的更大的代价。我把所有的证据整理好，用一个大号的牛皮纸信封封好，亲自送到了郑希文的手上。他没有当场拆开，而是把信封放在办公桌上，用手掌按住，看着我，问了一个问题：何曼，你想好了吗？一旦这些东西交上去，就没有回头路了。周景行可能会坐牢，林之义可能会被牵连，你的前婆婆可能也要承担法律责任。你真的准备好了吗？我看着他，回答的毫不犹豫，准备好很久了。案子再次开庭是在3个月后。这3个月里发生了太多事情。郑希文以家庭暴力、伪造司法鉴定、非法转移夫妻共同财产3项事由，向法院申请重新审理抚养权纠纷。他还向公安机关举报了周景行涉嫌偷税漏税、洗钱、伪造公司账目等犯罪线索。公安机关立案侦查，周景行被传唤了2次，他的公司账户被冻结，所有的公章、账本、电脑都被查封了。消息传出去之后，周景行的公司股价应声暴跌，合作伙伴纷纷撇清关系，银行抽贷，投资人撤资。他的商业帝国在短短2周内土崩瓦解，速度快得让人反应不过来。林之义跑了，他在周景行被第2次传唤的那天晚上，带着他名下所有的钱和值钱的东西，连夜离开了本市。他走之前给周景行发了一条消息，内容后来被人截图传到了网上：周景行，你完了，别连累我，这辈子都不想再见到你。这条消息和周景行的回复一起在网上疯传。周景行只回了2个字：贱人。开庭那天，法院门口围了一大群记者，闪光灯噼里啪啦的闪个不停，话筒像森林里的树枝一样从4面8方伸过来。
我抱着小糯米从出租车上下来的时候，一个女记者冲到我面前，把话筒对到我嘴边，语速飞快地问：何女士，请问你这次有信心赢回女儿的抚养权吗？我没有回答，抱着小糯米走进了法院的大门。小糯米趴在我肩膀上，回头看了一眼那个女记者，忽然开口说了一句让所有记者都愣住的话：我妈妈一定会赢的，因为我把爸爸的钱都拿来了。全场安静了 0.5 秒，然后快门声炸了。法庭上，周景行坐在被告席上，瘦了很多，眼窝深陷，下巴上冒着青色的胡茬。他穿着一件皱巴巴的深蓝色西装，领带歪了，整个人看起来像是刚从垃圾堆里被刨出来的。他旁边的律师席上坐着2个我不认识的面孔，他原来的律师早就跑了，这2个是法院指定的援助律师。郑希文坐在我旁边，一身黑色西装，头发梳得一丝不苟，气势逼人。他把厚厚的一沓证据材料整整齐齐地摆在桌面上，像将军在战前检阅自己的军队。法官宣布开庭。郑希文站起来，声音不大，但清晰有力：审判长、审判员，我方当事人何曼申请重新审理抚养权纠纷一案。主要理由有3：第一，原审判决所依据的精神鉴定报告系伪造，周景行通过非法手段获取该报告，误导法庭作出错误判决。第二，周景行在婚姻存续期间存在长期转移夫妻共同财产的行为，涉及金额巨大，性质恶劣。第三，周景行的现任同居对象林之义存在虐待我方当事人女儿顾念一的行为，我方向法庭提交了相关证据。他说完之后，法官看向周景行那边，被告方有何意见？周景行的援助律师站起来，结结巴巴地说了一些我方当事人否认上述指控之类的话，声音小得像蚊子叫，底气明显不足。他们没有拿出任何有力的反驳证据，因为他们没有。3个月的侦查已经把周景行的底裤都翻了出来，他没有反驳的余地。然后郑希文做了一件所有人都没想到的事情，他走到旁听席，蹲下来，看着小糯米，轻声说了一句话：宝贝，阿姨需要你帮忙，你可以跟阿姨上台，告诉大家你听到了什么吗？小糯米看了看他，又看了看我，我冲他点了点头，他就把小手放进郑希文的手心里，跟着他走上了证人席。法警帮他把椅子调到了最低，又拿来一个垫子垫在脚下，他才够到桌面。他坐在那把宽大的、皮质的，对6岁孩子来说太大了的椅子上，双手规规矩矩地放在膝盖上，背挺得笔直，像一个小大人。他的头发今天扎了2个小辫子，是我早上给他扎的，辫梢用粉色的小皮筋绑着，缀着2颗草莓形状的塑料珠子，一晃一晃的。他看了一眼被告席上的周景行，那一眼太复杂了，不像一个6岁女儿看父亲的眼神，更像是一个看透了所有把戏的观众在看台上那个还在拼命表演却早已被揭穿的小丑。然后他开始说话了，他没有哭，没有害怕，声音不大，但非常清晰。他从第1天在饭桌底下听到的对话开始讲起，一字一句的复述。他模仿周景行的语气，模仿林之义的笑声，模仿那个张总的低沉嗓音。他不仅复述了内容，还复述了语调、停顿、语气词，连周景行习惯在说放心之前先啧一声这个细节，他都模仿得惟妙惟肖。啧，放心，账面上做得干干净净。
法庭上的人都屏住了呼吸。他复述了张总的事情，复述了17个中间账户的事情，复述了3层壳的事情。他还说了一件事，连我都不知道的。在他被带到周景行家的第3天晚上，周景行和林之义在客厅里吵架。林之义说：“你女儿再闹，我就把她送到精神病院去。”周景行没有反驳，他说：“你想怎么处理都行，别烦我就好。”这句话像一把刀，扎进了法庭上每一个人的心里。旁听席上有人发出了低低的惊呼声。一个女法警别过脸去，用手背擦了擦眼睛。法官的表情很难看，嘴唇抿成了一条线。周景行的援助律师彻底沉默了，低着头，不敢看任何人的眼睛。周景行坐在被告席上，脸色白得像纸，他的嘴唇在抖，手指在抖，整个人都在抖。他盯着证人席上的小糯米，眼睛里有愤怒，有不甘，有困惑，还有一种我不敢确认的东西，也许是对自己做了什么的悔恨，也许是别的什么。不管是什么，都不重要了。小糯米说完之后，从椅子上滑下来，走到被告席前面，看着周景行。所有人都以为他要说什么，但他什么都没说。他就那样站着，仰着脸，看着面前这个高大的、西装革履的，本该是他最亲近的人的男人。然后他转过身，走回了我的身边。他把脸埋进我的怀里，小手攥着我的衣角，浑身都在发抖。他没有哭，但他抖得很厉害，像一片在风中的叶子。我抱着他，感觉到他的心跳很快很快，快得像要跳出胸腔。他害怕，他一直都很害怕，但他忍了3个月，把所有害怕都吞进了肚子里。在那些黑暗的夜晚，一个人在陌生的房间里，抱着那只掉了眼睛的小兔子，睁着眼睛等到天亮。他不敢睡，因为他怕睡着了就再也见不到妈妈了。我抱着他，没有哭。这次我真的没有哭，因为我不想让他觉得在这间法庭上他是唯一一个勇敢的人。法院当庭宣判，审判长敲了一下法锤，整个法庭安静下来。他宣读判决书的声音不大，但每一个字都清清楚楚，像钉子一样钉进在场每一个人的耳朵里。原审判决所依据的司法鉴定意见书，经查证系伪造，相关责任人已移送公安机关处理。何曼女士的精神状态经3家3甲医院重新评估，结论均为正常，具备抚养子女的能力和条件。周景行先生在过去5年内，通过关联公司转移，隐匿夫妻共同财产共计2300万元，其行为已构成非法转移夫妻共同财产。审判长念了很久，念了很多内容。判决结果如下：抚养权改判归何曼所有，周景行每月支付抚养费1万元，直至女儿顾念1年满18周岁。周景行在婚姻存续期间转移的2300万元夫妻共同财产，需全额返还。考虑到周景行伪造司法鉴定、虐待子女等恶劣情节，法院酌情判决其向何曼支付精神损害赔偿金50万元。另外，关于周景行涉嫌伪造司法鉴定、偷税漏税、洗钱等刑事犯罪问题，法院已依法移送公安机关立案侦查。这意味着周景行不仅要还钱，还可能面临刑事处罚。判决书念完之后，法官问双方有无异议。郑希文说无异议。周景行那边的援助律师张了张嘴，看了一眼周景行的脸，又把嘴闭上了。周景行整个人瘫在椅子上，像一尊被人从高处推倒的雕塑，
支离破碎的堆在那里。他的眼睛里没有愤怒了，没有不甘了，什么都没有了。那双曾经在法庭上居高临下的看我的眼睛，现在空洞的像两口枯井。我抱着小糯米站起来，往外走。走到门口的时候，周景行忽然叫住了我：“何曼。”我没有回头。你赢了。他的声音沙哑的几乎听不清。你赢了，满意了吗？我没有回答，不是因为我无话可说，而是因为这句话不值得回答。他的你满意了吗里藏着一种我太熟悉的东西，一个失败者最后的傲慢。他觉得我应该对他感恩戴德，觉得我应该感谢他放过了我，觉得我应该为他的手下留情而痛哭流涕。他不知道，我从头到尾都没想过要赢他，我只是想要回我的女儿。这从来都不是一场比赛，这是他一个人的独角戏，我从来没有报名参加。走出法院大门的时候，阳光很刺眼。小糯米趴在我肩膀上，用手遮住眼睛，从指缝里看外面的世界。记者们一拥而上，郑希文挡在前面，说了些什么我没听清。我的耳朵里嗡嗡作响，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结束了。真的结束了吗？我看着怀里的小糯米，他正用小手拨弄我的头发，把一绺头发绕在手指上，松开，再绕上。他做得很认真，很专注，像在做一个很重要的工作。阳光落在他的脸上，把他的小脸蛋晒得红扑扑的，鼻尖上有一颗小小的雀斑，我以前从来没注意到。他的睫毛很长，微微翘着，眨眼的时候像蝴蝶扇动翅膀。他还活着，他还在我怀里，他还记得我的脸，我的名字，我的气味。他没有像周景行计划的那样被送到寄宿学校，没有像林之义威胁的那样被关进小黑屋，没有像那些冷漠的大人期望的那样被从一个母亲身边夺走，被塞进一个不属于他的生活里。他走了12公里路，把一张银行卡攥在手心里，站在了我的门口。他救了我，不是这张卡里的钱救了我，是他自己的勇气和智慧救了我。这个6岁的小小的被命运亏待了太多次的女孩，用自己的双脚丈量了一座城市，用自己的双手打开了一扇门，用自己的声音震碎了一个谎言。他救了我，而我现在要做的就是成为一个配得上他的母亲。